爸呀，你真喜欢他呀？你看他哭的。儿子啊，我跟你实话实说了吧，我是喜欢他。我这么些年没告诉你，不就是因为你都三十好几了，到现在还没有个对象吗？这爸着急呀、啊！你说咱家就这么一处房子啊，我要是先跟他结婚了，把这房子占上了，那你娶媳妇儿的时候在哪住啊？哎呀，爸，委屈你了。其实这件事啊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想你啊，早点找个老伴儿，好幸幸福福的安度晚年。你说，自打我妈走了以后，您一个人好不容易给我拉扯大，辛辛苦苦一辈子的，你说我做儿子的怎么能把房子占上，让你老没地儿住？